子加菲带来好多天螺，好久没有天螺来哦，一来了好几个，这上面好像还有一个，不过来呀，不下来，在那里看，下来一个了，你看这里，这个不是我的，那上面还有几个呢？还有那边看不到的也有，好像带了6个吧。啊，下来一个了，就是红色电子环的，看一下能不能过来啊，给它抓住，不吃啊，有点怕。只下了一个，啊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我的鸽子等一下吃饱了，它都不过来。你看，你看，还有3个、4个，上面4个，这里1个，5个，这么多。今天哪里训鸽子嘛？哪里比赛？又下来一个，刚才那个飞上去了，这里又下来一个，不饿的这个。本来6只的，现在剩下1只在这里了，那些都飞跑了。外面现在2只，还有1只是我的，不进来。这笼门口这只是天螺来的，重新拿鸽粮，它钻进来了，来了5、6只哦，只进了1只，那些跑掉了。你看跑到这里来了，红色的电子环啊，红色的电子环，不知道是哪里的，那些跑掉了，来了6只啊，一下来6只，只有这个傻的进来了，哈。抓住了，沙眼的，应该是个公鸽子吧。和这个有伴了，你看这里一个天螺，咕咕咕咕，咕咕咕咕。刚才把它放到那边，那个要打，因为那边它来的比较久，它有地盘的，它要打它，放到这里了，专门关天螺的这里。我自己的也给它带跑2个了哦，给它带走了2个。还没回来，可能会不知道会不会带走了。我把中间的朋友放出来了，那边关起来了，不管它了。